家好，欢迎回来到我们的芋圆的原味生存。那在前几分钟，大概34分左右，花莲发生了一起4级的地震。对，希望花莲的民众，希望不要太慌。对，好 ，OK， 好好喝哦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这一集啊，要干一个专属我自己的法子。我需要一堆紫色毛跟一堆栅栏。开始考要用什么来去改？这部未免太超级完了，哈哈。因为我需要用到羊毛，所以我要先挖一大堆，先打掉一堆的，然后获得他们的脉的血脉，然后再种它们，然后把羊引过来。那我们还要经过这个栅栏，那我们要做很多杂，要找点些挖矿有青金石的紫色。好 ，OK。我要我需要栅栏，所以我们就用栅栏是这样做吗？我们用9的。那我把我们的矿洞跟羊摆在一起，其实有点不好看。我想要摆哪里比较好看？换就好了，这边比较大，就这里了，就这里了。要数格子，数格子。等一下，我先铺好一下。这个审美光。对，因为我有审美光，对呀、这样好了，就这样子。哎呀，这边要补一下，这边要补一下。好，可以了，就挖掉。好，补好。那可以了，那接下来就是去把羊引过来。我们要把它。再想一下，就4条步道，3、4、5、6，3就好，1、2、3，好，不够，我们死定了，要再去做一下，需要这个，好，可以了，我们就开始你在哪儿？哦，你在这儿，走，我们得快点做。3、4、5、6、7、1、2、3。
这里这里这样做。好，这样应该过去，应该会比较好看。然后所以我们就把这一格划掉。好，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摆这边。我说这位村民，你有这么喜欢跟羊在一起吗？好 ，OK， 那你既然这么喜欢待在这边，我就成全你了，就把你关在这里了。这样门，好，可以了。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来做食谱。然后开始把树砍吧。那我想要用黑橡木树，用这个资源来做这个东西。那我们的生存就意识展开喽，耶！哈哈。但是我在思考啊，因为我们太晚出现了，对不对？我想先把这些物件都上面解决。那我们来做选人吧，是啊，我们找一起来做选人，就是等我们的收入稳定，不是收入啦，我们的那个情况稳定之后，就开始去找血源。可是我们得先抓回家，那我们还要有马，有马，哦 no， 不要马，我想用飞的哦，不行，这样就会破坏原味生存的规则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茶杯的影片茶杯，大家认识茶杯吗？其实我觉得他拍影片很好我蛮喜欢茶杯他的影片，因为其实啊，他的影片啊蛮好看的。好 ，OK， 那我觉得这一集先拍到这里为止。这一集我想把它分为上下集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